佛教我们发现，从哪里起？从放下。放下，七情五欲，放下贪嗔痴慢怀疑，这要放下。放下自私自利，放下财色名利，你才能入门啊，你才能够啊，真正断恶修善，积功累德。前面所说的断恶修善啊，这才谈得上积功累德啊，功德的累积就实至名归，你不需要求，他来了。没有求富贵，富贵来了；没有求地位，地位来了。啊，没有求名利，名利也来了。来的怎么样？不可以放在心上，放在心上叫享受这个果报，这果报会享受完的。如果积的这个福德不够殊胜啊，是积了，积了起作用。在这个时候遇到不善的人诱惑你，你动心了，那你做一些缺德的事情，虽做缺德的事情依旧在享福。这什么原因呢？因为你过去修的有福德，那个福德在支持你，让你享受。享受是以前修的福，现在造的罪业，果报还没成熟。什么时候成熟啊？那个福享尽了，现前造的这个恶业果报成熟了。这个成熟之后就麻烦了，啊，可能是事业一败涂地。可能是十度三度啊，这个时候后悔也来不及了。啊，年轻的时候老师常常叮咛我们，人要有前后眼。啊，前后眼什么意思？前眼看因，后眼看果。啊，一定要知道，善有善果，恶有恶报。因果报应丝毫不爽啊，怎么能说混？啊，时时刻刻要提高警觉。名利先前，一定要想到合不合意，合不合理，与理意合可以。啊，不合理，不合意，就不能碰啊。
你要是接触，带来给你的是灾难。眼前有小利，后面有苦难，不能不知道。